俄罗斯战斗机没发射导弹，就让美军的死神无人机跳海喂鱼，怎么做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俄罗斯国防部近日表示，在克里米亚半岛附近，一架美军的 MQ-9察打一体无人机在英大气关闭的情况下飞行，侵犯了俄罗斯在特别军事行动期间所建立的临时空域管理区的边界，违反了以国际空域所有用户进行沟通以及按照国际标准进行通报的规定。随后，这架死神无人机在突然进行大角度转弯、失去高度的情况下，进入了无制导飞行，并且以水面碰撞，也就是跳海喂鱼了。看上去就像是自杀一样。那么按照俄罗斯方面的说法，为了监视这架 MQ-9无人机，俄罗斯空天军派出了2架苏-27对其进行监视。在整个监视过程中，没有使用机载武器，也没有和这架无人机碰撞，并安全返回了基地。而美国方面则表示，这2架苏-27战机中的一架撞击了无人机的螺旋桨，使其坠入黑海。我们要注意一点，由于死神无人机在公海飞行，俄罗斯战斗机如果开火攻击，那就是挑起战争行动。那么现在的问题是，苏-27战斗机没有发射导弹，它又如何将死神无人机送去喂鱼呢？这里面的原因可能有这么几个方面。第一，按照美国人的说法，一架苏-27主动撞击了 MQ-9死神无人机的螺旋桨。那么这样的一个说法符合实际情况吗？我个人的意见是可能性非常小，因为 MQ-9无人机的螺旋桨是位于其尾部的，而且尾部除了有螺旋桨以外，还有垂直尾翼。那么如果苏-27采取了撞击的动作，首先对战斗机飞行员而言是非常危险的，因此这种情况大概率不会发生。那么第二个可能呢，就是苏-27战斗机在死神无人机前方做了大机动的动作，迫使死神无人机的地面操纵人员对它下达指令，或者是直接控制它做大机动动作，以避开。然而在做大机动动作的过程中，飞机失速失控，这种可能性我个人的看法概率比较高。为什么呢？死神无人机它的机翼是大转旋臂机翼，而且采用的翼型都是适合远程巡航或者长时间留空的这么一个翼型，升阻比比较高。但是它也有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在飞行迎角比较大的情况下容易失速，一旦控制不住就有可能失速坠毁。那么第三种可能就是美国欧洲司令部的说法了，说苏-27战斗机在死神无人机的上方投放了干扰弹。那么干扰弹呢，分成红外干扰弹还有箔条干扰弹，尤其是箔条干扰弹，大片的箔条有可能被发动机的进气道吸进去，从而呢导致发动机工作不正常。如果死神无人机失去了动力，那么最终它的下场只能是坠海。为什么？因为它是单发飞机。那么第四种可能就是美国欧洲司令部说的，这2架飞机在发生撞击前，俄罗斯空天军的这2架苏-27战斗机曾经屡次向美国无人机倾倒燃油，并飞至其前方。这些燃油喷洒到飞机上，也可能会被发动机吸进去，造成其工作不正常。总体而言，美国在克里米亚地区实施无人机侦察的行动可能还会继续，但是以后这些无人机来了，就有可能被俄罗斯空天军给搞掉。面对这样的一个前景，美军会怎么做呢？一个是改为出动有人驾驶的侦察机，因为有人驾驶的侦察机啊，上面由于有飞行员，因此反应可以比较及时。第二是继续使用无人机，因为无人机再怎么损失不会牺牲飞行员，因此在一定范围内这样的损失是可以承受的。但是让这些无人机有来无回，对美国而言损失也是相当大的。不要忘了，一架 MQ-9无人机它的成本大概是几千万美元，因此也不是能够轻易的损失这些高价值的无人机的。
至于下一步美国人会怎么做，我们有几点需要关注，那就是美国一定会继续采取行动，因为这是国际法赋予美国的权利，他们在公海上空飞行，其他国家的战斗机不应该对他们进行拦截。但是这种活动必须有度，如果没有度，那么照样有可能会发生这次 MQ9 死神自己去找死神的情况。只要俄乌冲突没有结束，那么这样的空中斗法就不会停止。恐怕美军想找事儿，但是在找事的过程中，如果发生了意外，他们的日子也不好过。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